人啊？那老兵鬼到底什么人啊？便是，扒下你最外头这层皮囊，里面一定藏着个好大好大的惊喜。只干做三年，皇帝。江湖有缘再见。白头月，当无缘往来山川，出入云烟，因怀绝朝挂西单，悲欢难辨。不是兄台吩咐的说，有江湖再见，我这不就来见你了。好见。文贺，周而复始，深入人心。我教你阿旭什么？这天下风景千万般，值得寄予一眼。桃花心自然，心动水和寒，不必再奢情求远，就在那山北还不见寻风月。何须万生平常短，因问何人相伴，千万人敷衍，千万人退却，不能继续向前，争得你心间。你当我是朋友，你怎么不问我当你是什么？管你当我是什么。待重逢秉烛幽夜，意中有限，人间是玩笑横看，数首诗篇，好风比酒还讨人醉。阿旭，好吗？好吧，去给我弄点吃的。你为何不自己去啊？看什么看？哎，你若不在了，千山暮雪，我孤意指引向神去啊。这天下风景千万般，值得寄予一眼。桃花心自然，心动水和寒。行行行，哎，在呢，娘背我，难道蝴蝶最美？阿旭，你去哪儿啊？我告诉你，今晚的夜色很美哦。记得转发、关注、点赞，我的微博视频号，资深观众韩梅梅。